西莒是一座最隐士却又最有内涵的小岛。青帆港有商圈、港口，是西莒岛最热闹的聚落。繁华的青帆有如不夜城，素有小香港之称。山海一家会馆有迷人的海岸风光及人文历史，有龙路两侧的龙树紧紧相扣，形成龙树隧道。十四哨景观步道、观景台可眺望田澳聚落。菜埔澳因风化侵蚀，形成多样地质景观。欣赏夕阳的最佳景点，戏水弄潮就在昆丘沙滩。昆丘方块海因两面浪潮交汇，形成方形奇观。蛇岛由四座岛礁构成，是马祖燕鸥保护区。前往聚落集中，富有怀旧美感的田澳古厝。